来，大家双手向前，将我们的掌心放在地板上，额头点地。好，手掌用力的推，将我们的髋向前推，肩膀向外展，来到眼睛舌室。再次手掌发力，将臀部坐在脚后跟上，双手胸前合十，大拇指轻触眉心，吸气，将我们的手肘往上抬，呼气，用左手去扶住大腿的外侧，右手向后，眼睛去看向右肩的延长线，呼吸，来，身体回正，然后我们双腿盘坐。这节课就结束了，谢谢大家。谢谢老师，谢谢。亲爱的，你快看，你快看，这就是我跟你说的那个包，2018年的限量款。哎，你看看，这还不到3年，已经翻了2倍多了。是吗？我跟你说啊，我有个客人就把这个系列所有款式都买了。哎呦，真是老有眼光了。就是个基础款，不过说实话，这些奢侈品吧，每年都能涨个20%，妥妥的跑赢 GDP。这普通人买个包啊，那叫纯粹的消费。可是有钱人花的每一分钱，那可都是投资。你在方舟上班啊？我刚才看你从方舟大厦那边出来。我在方舟产品部门工作。这么巧，我老公是魏明，我是他的妻子。您说，好看吗？很美。我想知道你穿成这样，想干嘛？等一下，你别踩脏我裙了。我这衣服可贵了，花了我一个月工资呢。哎呀，为了讨好我，下这么大血本啊？嗯？谁说是为了讨好你啊？你不是要去参加李总的生日吗？嗯，他可是我们方舟的大客户，是我们的衣食父母。我不打扮的隆重一点，怎么显示出我们方舟对他的重视啊？哦，那你看，我还走了这么多的资料，为了做这些，我熬了好几个通宵。这次酒会，可能不太方便去。为什么呀？你不是说好了吗？李总的单子以后都交给我来接。两码事儿，李总那边的工作对接还是交给你。生日酒会就是个私人邀约，李总带他夫人去，我呢带你去不大合适，基本的社交礼仪嘛。私人聚会，无聊得很。我去的主要目的，就是帮你维护好和李总的关系。那这个项目成了，你的升职资历不就够了吗？是不是？那，你去酒会需要什么？告诉我，
我帮你安排。知不知道最大的优点是什么？善解人意。行了，你早点回家吧，剩下的那些 PPT 我替你完成。你这么美，我才不舍得把你带到酒会上让别人欣赏。你是我的。等你什么时候恢复自由身，无论是在家还是在公司，我都会做那个最懂你的姐。